勇哥，啊，拿粉条整啥呀？新弄一个酸菜粉条子呢。那啥吃头啊？你给我俩烙点油饼多香啊！红萝卜来吃，愿意吃。那烙油饼省事儿了。是不是？嗯，烙点油饼行。拿点柴火吧，咱开始做。老友啊，啊，你引火吧，我和面。那我引火，那我洗个菜你洗菜。啊，这啥？豆芽子。豆芽子。开始和面了，热水烫面啊，烫面的，烙的还快。软乎是吧？对。咋的？脑子丢了？找不到了。燃酒费10丢。粉条得先煮一下子。炸个鸡蛋酱。勇哥啊，不整个汤啥的？再整个海鲜汤。锅热了，倒油。咋呀？这海鲜汤啊？是咋的？还不是海里出来的吗？哎呦我的妈！这玩意儿糊弄谁呢？你也挺软和是吧？软和吧？倒点油。为啥倒油啊？倒点油，不，它不粘在一起，就起层起呗。层了。哎，左一层右一层的，吃的口感都不一样。香啊！那你是多倒点儿，你看手。够用就行，要整太多了还真不行呢。引个劲儿，小层就出来了，麻花劲儿，麻花劲儿。烙饼大点油来了，烙点大油饼，大油饼。来点油，掉下个。这大油饼带劲。掉下个。又来一张。来点辣椒段。哎呀，有酸呐！是啊，小味上来了。葱花下锅。粉条下锅。开饭了。今日菜系啊，这是啥来呢？豆芽炒粉儿，土豆丝儿，烙的大油饼，这是海鲜汤。真能糊弄人是不？哎呀，这大油饼啊，没谁了是吧？来吧。哎呦我去！这一卷，哎，嘎嘎的，雷了，开始。哎呦我去！哎呦我的妈！
这家给啥都不能换呢。那换啥呀？这成箱了。朋友啊，啊，开灶啊！开灶都行了，我这倒不开手啊，贼给我选一个呀，给我整一张。文卷子，不是你给我整一张得了，我自己卷吧，要不还得这样，来吧，这个大。我去，我这咋整的？来哪个？我自己来吧，我也整双拼。哎呦我去，哎，婆婆丁。这咋样？这有点太多了，有点劲儿。葱丝儿，这家就是俗话说的一吃一个不吱声呗。倒不开嘴儿，我这张是不是照你们的大？拿不下呀！你能吃啊？给你多来点儿。拿不下呀，主要是太大了。啊，吃了是吧？吃了吃了。菜好多好像的。